清早早，欢迎收看今日9月17，台记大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新闻开始来关心去年5月份，伫新北市的沙丁埔有一个24岁的查甫人，伊叫做张丰义。伊杀死丈夫，牵手将人囝了后逃亡，尾仔互抓到，移送法办。新北的地方法院国民法官开庭审理了后，甲伊判死刑，褫夺公权终身。这嘛是国民法官判死刑的头一个，也若专案也可以当上诉。嫌犯的家人真的只爱狗吗？我们家的3条人命呢，就这样没了。家属哪哭哪讲，心内正受气。代志发生在去年5月，新北市沙丁埔24岁查甫人张丰义，杀死伊的丈夫、牵手加3岁情人囝，还佫偷摕丈夫的存款簿啊、信用卡加财物，升级伊的交友网站会员，为跋筊网站的独特金，走去台中美。选出6名国民法官，4名备位国民法官，与本院合议庭3名法官共同审理，宣判结论如下：应执行死刑，褫夺公权终身。是死者的家属几多天拢找无人，报警入去厝内看，才发现3个家庭死伫咧眠床顶。新北地区国民法官庭一个合议庭伫审理了后认为，现场的查甫人杀人了后走路，超工对儿童犯杀人罪。动机恶质，依照杀人罪，成年人超工对儿童犯杀人罪处死刑，褫夺公权终身，案件会当上诉。当听到的时候，我很感动啊，我也哭了。可是，毕竟我觉得还没有定验，万一对方或是现在还有所谓的黑死联盟，他们如果真的出来，那又是一场仗。法官讲，现场的查甫人伫精神鉴定的时阵，讲伊也是太丈夫，表示伊完全无后悔意思，将有可能佫犯暴力罪行。因为案件一个会当上诉，所以接落来一关照司法程序继续行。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同齐关心天气。昨下晡2点的时，伫离松岛东南边的海面上有一个热带性低气压形成。未来伊会往西北行，通过巴士海峡行向广东。若这个热带性低气压有机会变风台，这2天是以上挖进咱台湾的时阵，咱同齐来看分图。受这热带性低气压的影响，今仔日咱的水汽有变较济，而且今仔日是透偏东风，所以伫这方面的东半部、屏东不时拢会有局部短暂阵雨，尤其是台东和屏东有机会会出现局部大雨，其他的所在云嘛较高。中昼过后，伫桃园以北偶出现局部短暂雷阵雨，伫山区落雨机会也是真悬的。受偏东风沉降的影响，气象署伫今仔日嘛有针对湘北、桃园发布高温的资讯。目前伫菲律宾东边海面上的这个热带扰动，昨昏变做热带性低气压吧。虽讲伊是袂扫对咱台湾来，不过伊外围的水汽会对今仔日开始影响台湾。也若拜4、拜5，咱台湾的天气就会变甲较无稳定，东南部甲南部拢会落雨。天气一直在运转，湘北的中昼有够热，来食饼的民众是无停过。拿什么料？汤圆一个。这种好天的天气就要转变啊！在菲律宾东方海面的热带扰动，在16下晡发展做热带性低气压 TD20，外围环流会影响到台湾的天气。17开始渐渐往北，水汽会变多。周4、周5的时候将会最接近台湾，而后续从周4一直到周6，将会是受到刚刚所提到的这个热带性低气压，或是之后有机会增强为台风的一个外围环流影响。那特别是在东半部地区以及南部地区，将会首当其冲。在台东以及恒春半岛，也都不排除有局部的大雨或是豪雨发生。气象署提醒讲，尤其对18开始要特别注意有短延时强降雨。另外，关岛海面顶缘的热带扰动9.W 有发展趋势。民间气象公司讲，目前欧洲系一模式显示讲，这个系统发展起来了后，对台湾南边通过的几率较悬，但还未成型，还有调整空间。还不是很确定说它会不会再往北边一点，或是再往南边一点。如果再往北边一点的话，对台湾的影响就会比较大。它就说不定就中心就会直接往台湾的陆地过了。分析师讲，季风低压槽若建立愈明显，这个扰动发展的速度嘛可能愈紧；若前期扰动发展的位愈偏北，安尼后期西进的过程就有可能愈挖台湾的陆地。记者综合报道。因若7、8月啊时，咱遮风台较济，有落大雨，所以造成农损真严重，菜是贵松松。
后来呢，菜农定种生长期较短的一寡菜，即马拢已经会当收成啊。却因为量伤济，规个败市，有的农民归去无要扣。农民透早无用咧挽汤时仔菜，毋过因为最近天气较稳定，产量过度等等的影响，地区分林菜色产地叶菜类的价销持续咧落。其中汤时仔菜1公斤产地价销敢若剩差不多10块。有农民讲采收根本就袂好，有的归去全卖卖。啊，你话9块人就砍掉，迄袂好啦。上西底农民，伊即摆原物料上西底就爱偌济，你知无？差15块左右啦。啊，咧走一个工钱仔值。啊，你不付成本啊！你请工都无啥会好啊。西丽果菜市场表示，7、8月因为风台搁落大水雨，地区菜色的价销贵三三。以8月中来讲，市场的到货量敢若剩600吨，平均菜价销起价1公斤60块。不过因为即马叶菜类福景上市，交易量增加到800吨，所以平均等来到1公斤35块。瓜果类甲叶菜类无共，因为瓜果类大部分拢有大病啊，是爱甲这阿毛多条啊、扶正啊、面顶这烟线网啊爱搁砍过，所以伊比叶菜类复耕较慢。西丽果菜市场表示，叶菜类包括蚵仔白、硬菜甲汤时仔菜等等，因为天气稳定，产量增加，价销落到1公斤差不多10外块。不过，若果仔类、果子类，因为复耕期的时间爱较长，甲采收期等等的因素，到货量有限，所以价销也是悬。后续若无受到天气的影响，价销甲交易量就会愈来愈稳定。记者综合报道。甲乡亲同齐关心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咱先来看《中国时报》。今年流感的季节9月份已经提早到位，疾管署昨昏表示，咱国内类流感去予医生看的人数已经超过10万人，也若这礼拜会正式进入流行期。10月初开始，公费的流感预防射就会当开始注射，所以嘛，鼓励民众会当做着爱赶紧去做。来看《自由时报》。教育部伫昨昏举办特殊教育人员的颁奖典礼，有57个老师得奖，其中伫新北市景新国小听力障碍的特教老师杨朴如，伊用家己生命的故事来鼓励学生，影响学生，所以摕到这个奖。继续来关心联合报，无照驾驶害死人的死亡人数，这是比啉酒赛车弄死人的死亡人数也搁较侪。交通部伫昨昏公布修法的细节，无照驾驶讲袂听，对犯罚金无限制，上当规世人拢袂使搁考驾照，车主嘛爱连带受处罚。继续关心劳动部有公布咱国内上新减班休困，也就是以前咧讲的休无薪假的公司，计共有333间，受影响的劳工7334个人，这是比2礼拜前公布的数字加了1倍。其中有242间业者，拢是因为受美国关税影响。即马咱传统产业面对关税考验，也若科技业的股票呢，即阵仔是跌起。昨昏咱台北股市收盘收伫25629点，又搁创下新高。咱德国台积电16度色，毋过才一开盘就随甜色，中场收跌1280起30块，带动台股大盘对咧强势走悬，收跌25629点，起272点，继续创历史新高。含科技电子股表现遮尔好比起来，国内团产含中小企业所面对美国关税含汇损相当冲击。国内有限的资源，可能其实是很难以支撑产业均衡的发展。如果有一些产业可以这种扩张型的投资去接近市场的话，其实在国内的这个留下来的资源呢，其实比较能够去支持产业做比较平衡的发展。亲像伫新报道一间制作挂塑胶相关金属制品的工业公司，已经伫台湾做40外档，所拄着台票强势升达，和美国对顶关税，一直还未公定最终税率的影响，但无客户落订单的电话嘛看无订单。我们想说，我们礼拜一到礼拜五上班，礼拜六、礼拜天就放假，但礼拜六就不付薪水啊，就是给礼拜天。但是我们的员工大家都还可以体谅老板的辛苦。劳动部16公布国内上新实施减班休困的数据，即期有333间实施减班休困，含顶期比加88间，其中阁有272间业者指出讲是受到美国关税的影响。另外减班休困的有7334个人，含顶期比是增加2471个人，内面大多数嘛是受关税影响。
未经与劳工协商，你就变更工时、减少工资，触及到劳动基准法，你可能会积欠工资，你是违反劳动契约、违反劳动法令。如果劳工这个有这样的情形的话，尽快跟我们劳工局做申诉。国内的业者讲，希望政府较紧来公定美国对顶关税税率，才当互客户卖个观望，较紧来落订单。劳动部讲，无排除减班休困的人数会持续增加，会加强宣导支持措施。记者综合报道。台电兴达电厂小天然气新的2号机组进前发生火灾，台电即马初步判断，讲原因是烧接天然气管线的忽然之冷气。也若有媒体即马是亚讲，这是因为业者向中国买赎货，才造成这款情形。也毋过台电讲，根据包商的资料，这拢是对澳洲、韩国、新加坡的进口货，毋是中国货。台电高雄县台电厂燃气新2号机顶礼拜火灾，目前台电判断原因是输送天然气管线连接的忽然之拍紧派气。不过有媒体报道指出，有不法业者好亲像用中国真俗的忽然之改票，再个当作原厂货关价卖予台电甲中油。台电讲现代新建燃气基础的忽然之主要是澳洲、韩国、新加坡来，无中国货。事故的发生就是在一个法兰的泄漏，这个法兰泄漏部分的垫片，我们会再做更深入的调查。我们手上现在看到的资料是没有这样子的事情。关键零件的忽然之主要是连接两段管线，也是零件的金属制品，再个用螺丝锁铵压拍紧较保防的拔。这是新2号机火灾拖腿边的新1号机停机，台中原来有燃气1号机登记试运转，市长罗秀燕讲，确认安全无问题进前，要求中火暂停测试作业。中央却不断的要求他们恢复开工，因为现在缺电。如果说他要这个副车要来继续施工的话，要向台中市政府说明。台电回应，当日进行现代电厂火灾事故的调查，研究前进改善措施，会同步改善台中新建燃气基础，配合台中市政府依法检查。讲市长陈其迈回应，市政府会组成专案小组，等收到报告了后做实质的审查，确保安全无问题了后，才运转汽车。只是现代燃气新2号机甲1号机目前拢停机，国家南口2号机故障。台电董事长詹文生坦白讲，9月底前有一定程度的供电压力。9月底，我们现在估算出来的夜间峰备转容量率是维持在6% 以上。台电最大的机组来讲，目前在线运转的最大机组只有80万，因为130万的现在在停机，所以它大概可以因应2.5部的机组的状况，所以在供电裕度上面是稳定的。台电表示，会自主清查所有天然气公路加忽然之安全性，确保基础运转的安全。若是供电的稳定性，经济部长简明兴表示，完全信任台电的调度。记者采访报道。来关心全民普发1万块这个政策，即马已经送立法院审议，并无设排付条款，上紧10月份的时，人拢通领。也毋过有民间团体因伫昨昏开记者会，认为这1万块应该爱排除好价人，嘛呼吁政府应该爱互民众加一款选择。若是无要领这条钱，这1万块的人，会当甲这条钱捐互国家，当作国家的救命钱，专款专用。顶礼拜是9月10日，行政院通过特别预算案，送立法院3读，若通过，上紧10月底，大家就会当领到1万块现金。目前政府已经公布5种领钱的方式，1万块马上就要到手。不过拜二有民团和各界代表开记者会表达诉求，呼吁民众莫领这1万块。人口结构其实是倒梯形的，我们的下一代其实负担非常的沉重。远超过我们这一代，那因此我们越把债务还清，对他们来讲越就是减除他们肩上的重担。所以我们认为优先的就是要偿还的国债。其次呢，如果真的不得已的话，我们说因为发生了一个什么重大的灾祸，我们赶快把所有的人集中去救灾。我觉得这个我们大家都能接受。好，那么这退而求其次，已经木已成舟，不可能挽回。那么是不是排付？而且嘛，呼吁政府紧把这个专款的这个物件，加创个好势，互咱若这个政策若是要落去的时阵，咱拢会当把这个钱会当带入去这个专款内面。讲未来真正有这个专款，会当用伫这个危险的时阵，安尼政府其他的钱，伊就会当摕来做别项的用途。针对普发1万块的政策，有民众表示支持，也有民众认为无应该发这1万块。如果大家都发1万，
应该大家就是会促进这个经济比较好一点。他搞得好像我们一般民众好像我们没看过1万块似的。民间团体呼吁行政院应该增加一个选项，让民众会当选择无爱领，把钱放入去专用的口座，专款专用，当做国家的救命钱，亲像用伫个国防，也是发展本土语言这个所在。记者陈心彤、谢桂玲台北报道。继续关心经济，台北媒体报道，伫今年2月份的时，日本驻台北大使馆有举办天皇生日会。中国驻台北大使王雪峰却要求日本爱甲咱台湾驻台北代表赶出去，有影是真无礼貌，这嘛引起外国媒体议论。但外交部也批评中国这款坏爸爸的行为，一点仔拢无文明。用台北甲中国之间可能有更较侪冲突做标题，台北发行量上大的《柏林日报》最近报道讲，今年2月伫日本驻台北大使馆举办的天皇庆生会，中国驻台北大使王雪峰违反规定，摕手机翕咱国驻台北代表郑英俊，搁伫200多位来宾的面头前无顾外交的礼节，向日本的人员抗议，要求赶走郑英俊，毋过互日本拒绝。王雪峰生气离场，甚至离开进前，搁用镜头记郑英俊，警告意思真重，粗鲁搁无水准的举动，互在场的来宾拢毋敢相信，搁伫台北外交圈引发讨论。很惊讶，日本大使在这个自由的国土上，也非常的遵照他自己的行事作风。我知道的是，他并没有理会中国外交部那边所做的施压。那他事后在那个樱花季的时候也。很热情的宴请我们。台北大桥后续观察，日本甲台北真无接受中国行为，也完全无影响到台湾甲台北，还有各国的交流。外交部是强烈谴责中国战狼外交的这款坏爸爸的作风，完全无国际民主社会文明素养，会伫国际社会引起严重的反感。中国过去伫第三国外交的场合有真侪打压台湾的案例。亲像2020年，咱驻斐济代表处的国庆酒会，互中国大使馆人员总理来闹场；，还有2019年，咱驻捷克的代表王忠义参加捷克主办的会议，却因为中国施压，封闭的离开。还有2021年，菲律宾称呼咱的代表大使，互中国人员生气离场。这个事情我一直也经历过，我记得有一次好像是在3年前吧，去那个法国参议院参加一个讨论中国驻法。的公使，他就是要参议长叫我离开，参议长没有同意。中国这种非常粗暴的那种指使别人的，当然国际社会也是越来越难去接受了。外交部处长吴志忠指出，咱国多年以来甲理念相斡的伙伴、不时的交流甲互动，也有台湾伫国际形象的提升，拢互各国更较熟悉，也有尊重台湾，也更较无愿意吞吞中国的战狼作风。公司新闻采访报道。美国在台协会公开表示，中国刁故意将二战时期的文件乌白乱解说，而且开罗宣言、波茨坦公告、甲旧金山合约这3大文件，拢无决定台湾最后的政治地位。因为美国国务院嘛是支持这款讲法，无认同中国对台湾有主权的论述。那有学者是分析讲，美国是想要用法律战来反制中国，美国对台政策是无改变的。中国对台湾多方面一直施加压力，尤其想要透过操作国际法律战，让台湾的主权无明确。不过，伫美国在台协会 AIT 公开讲，中国故意错解二战时期的文件，包括开罗宣言、波茨坦公告，也有旧金山的合约3大文件，拢无决定台湾最终的政治地位。美国国务院嘛表态，中国透过错解二战时期的文件来支持协力台湾行动，会替台湾反对改变现状。事实上，国际社会理念相近的伙伴眼睛是雪亮的。中华民国台湾与中华人民共和国对等存在、互不隶属的客观现状。3大文件1943年开罗宣言讲，日本窃取中国的领土，像讲台湾澎湖群岛等，说明实行中华民国。1945年波茨坦公告，搁再声明必须履行开罗宣言的内容。1952年旧金山合约，讲到日本政府放弃对于台湾澎湖等岛屿的一切权利等。学者分析，美方是伫反制中国的法律战的手段。当时的中华人民共和国还并没有成立，他制造一个机会。让你中国大陆自己去把话讲清楚，而不是在扭曲历史。AIT 将理事主席博瑞特强调，这是伊头一摆看到 AIT 具体的讲法，不过符合美国长期以来政策。学者陈凤如认为，美方主要就是反对单方面改变台海现状。既然中国故意操弄法律战，美方有必要出面协助讲清楚。
美国其实一直以来都是维持所谓战略模糊，可是现在中国一直不断滥用，讲得这么清楚的状况，美国就觉得有需要把这些事情都讲得更澄清清楚这样子。AIT 真罕见地提出台湾地位未定论，引起各界关心。丁书焕嘛分析，为中国乱用年代2500号决议文，到这由93阅兵，要抢夺对日抗战胜利的话语权，拢伫一步一步孤立胁迫台湾。美方一届表态的主要目的，就是反驳中华人民共和国对台湾有主权。记者采访报道。国防部让2年了后，即马是佮推出新版的全民国防手册。即届伫手册内底有特别强调讲，万不发生战争，若是听到讲国家战败、政府投降，这拢一定是假消息。另外呢，经济部嘛表示，咱全台湾有规划超过5600个配售站，会提供油、米、盐、加水。佮有牛奶粉5大民生物资，未来呢，应该会比较最暗的新名字，互超商甲卖场加做配售站。经过2年，全民国防手册改版，内容精准简单，透过互人看话图文，民众会当学会晓救家己甲救别人，互大家有准备更较安全。和旧版的手册差别是，亲像拆掉敌人甲咱方军人制服的分别。传统署表示，解放军这时可能改做国军，过去指民众离军队的活动较远咧。也若各界关注的配售站，目前全台湾有超过5600个点配售5大民生物资，未来有机会甲便利商店卖场合作。配售的品项有食用米、食用油、这个食用盐以及瓦斯。那近期再加上这个婴儿奶粉，这5项是我们目前这个配售的项目。来参考口罩实名制的一个做法，希望能够透过超商或者是卖场的一个据点，它的一个普及性那在电力跟通讯正常运作的情况下，协助政府的一个配售的作业。手册强调，任何有关国家战败、政府宣布投降，拢是假消息。民众会当听警广、喊声、教育广播，得到正确的资讯。也若新版的手册纸本敢若印5000份，虽然有网站会当下载离线的版本，不过要互社会大众拢有，这是真大的挑战。配合921的国家防灾日，那我们也会配合几场次的防灾日的演习，来做现场的发放。另外也会借由北中南的全联定点式的发放。政府强化社会防卫的应变能力，面对中国军事行为扩大，国防部昨日发布侦测到中国军机24架次，其中超过海峡中线进入北部、西南部、甲东部空域15架次，中国艦11架，公务船6架侵扰台湾，中国艦甲海警船加起来有17架，是有个突破最近的纪录。挺健身的程序去针对这些动态来做掌握跟监控。中国布阵要甲台湾围起来，台湾4面拢有中国无人机的侵扰，情形是真罕见。国防部强调，运用联合情报监侦的手段，掌握解放军的动态，防止雄雄发生状况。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国际新闻来关心美国好莱坞传奇明星劳勃瑞福昨昏过身，伊食到89岁。伊对演员到摕到奥斯卡最佳导演，到尾手摕到终身成就奖，伊一生拢行伫电影路。伊在世时嘛正支持少年导演，支持独立电影，方认为是伊一生对电影产业有做出正大的贡献。好莱坞传奇明星劳勃瑞福昨日在美国犹他州的厝内过身，享受89岁。伊公关博格发声明讲，劳勃瑞福是伫困梦中过身，伊家人拢陪伫边。Oh, that's a good way to go, I guess. But I'll say Robert Redford was great. We lost a legend today. 甲伊共体女明星甄芳达也表示哀悼。伊讲劳勃瑞福是一位无论内心或者是外在拢正美好的人。也有真侪影星哀悼，甲伊伫管理非洲合作的美丽史翠普讲，真正幸灾过身。犹他州伯克市的民众也有游客听到消息，拢来日本影店主要场地之一的埃及剧院翕相纪念。劳勃瑞福少年时阵正缘投，1969年演的《虎豹小霸王》外形变做飘飘王子。1973年的电影《刺激》展现伊的演流开。伫外形以外，伊尾下伫咧演技甲价值的选择，演过理想主义的政客，做过记者，尾下阁做导演。1980年，以《凡夫俗子》摕到最佳导演，也办日本影展培养少年导演甲独立电影。Contribution we've made has increased the legitimacy for independent film and has pushed the envelope.
and given more opportunities to the filmmakers. 微博讲，虽然日本影电不互人批评有商业考虑，互大制片公司或者是名气影响。不过，劳勃瑞夫的野心加想象力，又让大家认为超越伊家己的演艺事业。因为伊对电影界长久以来贡献所得到的历史地位，唔但是伫荧幕内面、荧幕以外，也有正深远的影响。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辑。来关心以下战争，伊军是派地面部队和战车进入加沙，第15时阁继续攻击市中心，嘛毁掉30多栋建筑物。也若美国国务卿卢比奥结束耶路撒冷的访问行程了后，伊随去卡达，除了是向以色列传达美国政府继续给支持以外，嘛向哈马斯发声，讲若是想要透过协议来解决问题，时间已经无济啊。砰！一声真大声，伫加沙市西部的盖法利大楼，规个乌有去。这栋16层楼的建筑是加沙市上悬的主体大楼。伊互以色列飞弹拍着了后，规个大幕幕拢看袂清楚。等到鹰野烟雾散去，民众敢若看到废墟。原来这2天共款互以色列飞弹拍着的加沙建筑可能有30几栋。كف جوع وعطش وربين وهذا والخوف ولما تو هذا يوم هبطت بالمره مش قادر امشي。加沙市大约有100万的居民，以色列进前一直警告要占领者，要求所有的人往南部选。不过过去1个月，敢若32万人陆续离开加沙市。15个大轰炸，又搁有2万人透霉逃命。不过有真侪人是无法度走，也唔知影要走去倒位，所以就归去留踮遮。مش طالعين حنضل غزة صامدين احنا في الاول ما طلعناش وحنضل هالموجودين。就伫这波大规模的轰炸发生的时，美国国务卿罗比奥人就伫耶路撒冷，但是伊到位了后，向以色列的总理纳坦雅胡转达川普政府对消灭哈马斯、加放出以色列人质的支持。在伊坐飞轮机离开进前，搁再向哈马斯发声讲，爱赶紧接受停火协议。We think we have a very short window of time in which a deal could happen. We don't have months anymore. And we probably have days and maybe a few weeks. 罗比奥阁警告，迄寡想要承认巴勒斯坦的国家，以色列会对这寡举动做出反制。英国卫报指出，罗比奥所讲的反制，可能是以色列特别甲约旦河西岸占领区接落来。离开特拉伊夫了后，罗比奥的后一站是卡达的首都杜哈。顶礼拜以色列轰炸卡达，引发区域的紧张。阿明甲伊斯兰组织15召开紧急会议，呼吁爱团结，应用共同的挑战甲威胁。You said that you don't want to see Qatar hit again. Are there any guarantees? And actually, they've been a very good ally, and a lot of people don't know that. But he won't be hitting Qatar. 根据以色列媒体引用开罗无签名官员的报道，埃及当地重新提出9年前的一项提案，希望结合阿拉伯的国家，组成阿拉伯版本的北约，也就是跨国的军事联盟，来应对地缘政治压力。不过，阿拉伯国家敢是愿意投入部队，还是做回使用指挥权？有关等待各方进一步参详。公司新闻洪如梅编译。今仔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美国总统 Trump 对外表示，伊已经和中国针对低影音平台 TikTok 达成协议。19个时就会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通电话，要来确认所有的细节。白宫嘛随发布 Trump 签行政命令啊，甲 TikTok 的宽限期，即马要个延长到12月16日。继续关心美国的3大影视集团迪士尼、华纳兄弟探索公司、甲环球影视，伊是做伙向洛杉矶的联邦法院控告中国的人工智慧 AI 企业 MiniMax， 讲这间公司侵犯著作权，因为无经过授权就大主大意提出名的电影角色，摕去做 AI 的训练，去生出新的影片了后，摕去赚钱。继续关心中国和菲律宾的船只，昨昏是搁伫南海发生冲突。菲律宾的公布船和2只中国的海警船入，对方搁用水炮甲攻击，造成菲律宾有1个船员受伤。来关心大伫韩国的台湾 YouTuber 刘丽颖，伫进前是讲伊伫首尔，伊无要坐无熟悉的查甫的车，也毋过全和对方起冲突，规身躯拢乌青。咱外交部针对这件代志有介入了解，驻韩代表处已经和当地警方有直接去了解案情。我
这边呢，全部都是乌青，脚的部分就是这里。电出身躯顶一堆乌青，相信身体上的痛和精神的冲击，甲胆压未平复。住伫韩国的台湾 YouTuber 刘丽英讲，前几天和两个朋友伫韩国首尔的丰台区，两个青婚的查甫人过来和因讲话，甚至是脚来手来，就算已经明确叫伊莫安尼，对方唔拿无插，佮演变做肢体冲突。他的表情就是告诉我说：“你不要管，你走开。”然后他就这样逼我，后来我就骂了他说：“西北，你害水是没有，他们都黑吧。”他有推我，我也有推他，然后我也有抓住他的衣领。迄当阵虽然虽报警察，但是刘丽英讲，韩国的警察敢若登记伊护照的号码，和对方身份的资讯，无着监视器的画面，就互对方离开，互伊感觉真无望。咱的外交部表示已经介入，目前准备和承办警察当面来了解案情，要求依法处理。聘请律师或者翻译这些协助，我们会提供。我们也责成驻韩国代表处呢，马上洽请韩国公安公社及首尔市政府，请该等机构呢就保障我国人旅游安全呢做有积极的作为。其实，伫今年的6月，嘛有台湾的网青康控诉讲，伊伫丰台宏以免钱参观的话术诱入去夜店内面，落尾煞无法度离开，甚至互对方 QQ 立立。有经验的韩国导游就提醒讲，若想要体验当地夜生活，上好做查甫的朋友做伴，佮随时录影。韩国观光公社有一个紧急可以寻求协助的一个专线，叫1330，而且它是24小时，各种语言都可以通。最常发生的状况的话是诈骗比较多，我通常是会建议说，尽量就是远离陌生人。尤其是他会跟你讲到钱的这件事情上面，一定要特别的注意。为了让国人注意里外安全事项，外交部领事事务局是制作宣导底片，除了轰炸嘛，强调登录服务和投保里外保险的重要。今麦当拄到韩国全国机场劳工联合工会宣布讲，要对19开始做第一轮的罢工，就行延长到中秋的年假。外交部提醒要去韩国旅游的国人注意航班的资讯，才袂造成无方便。记者综合报道。去年伫咱台湾有掠到上报有3600个外国嫌犯，那内底呢超过1/3拢是因为牵涉诈骗，无就是毒品的案件。学者是认为讲，外国人的身份较好查，若互国内的犯罪集团，即马拢会想讲去吸收外国人来台湾犯罪。进前刑事局嘛有掠到毒品的走私，内底就有越南人，而且阁有4人的移工。他又往前走了。四边暗暝蒙伫山区工厂的宿舍掠到汤8岁男性，牵涉毒品的交易，按照线索，佮掠到伊的同伴。掠到这2个嫌犯，因拢是越南的移工，煞干那一个人有居留的许可，另外一个人失联真久。不过，因2个即届拢变作是跨境运毒品的共犯。先拘提第1层收货人吴姓移工，并向上溯源第2层收货人吴姓失联移工并背负3条通缉这装变的 TKR 摕来藏毒品，经过警方调查，伫台湾的越南港乡组成运毒集团，甲2公斤多的大麻打色龟，用国际快捷包裹对泰国走出来台湾。不过对源头了后，发现中游的嫌犯已经无伫台湾。他就伪装成那个榴莲饼来藏了。除了有外籍人士安尼合作犯案，刑事局进前掠到的运毒案件，也是甲变的案换做毒品，想要过关。这也共款是越南人伫台湾先收回，不过警方无排除有国内的中间人指使犯案。对这些移工来讲，我要做了老半天，我的薪水可能才2万4，所以这些金钱对他们的诱惑，当然是比一般的台湾人更大。外籍人士伫台湾犯案，早起甲毒品相关，是列伫第2届、第3届。去年累计至少有1300件，占超过1/3。不少人是做车手甲收回角色。学者分析，国内犯罪集团也欠工，尤其是4年的移工，搞互因拐去做伙犯罪。过去因为我们对车手的一个查缉其实非常的这个严格，那这些的车手可能还是需要一些人力来辅助，也许可能会是诈骗集团的话术，但是他们可能自己会觉得说，反正我是失联移工，了不起，我就是回到我的原来的母国去。这个外籍人士可能互人用钱甲好听话诱拐，因为法律观念无够，身份又搁歹查，互警方真歹抓到。因为有这种种的因素，外籍人士和犯罪集团利用伫台湾犯罪，也拖出治安的问题。公司新闻采访报道。侦办高雄的龙地洪偷挖的案件，今仔头地检署的检察长伫昨昏就亲身带队去美浓勘查，去看姓赵的前议员助理的迄块地，要来了解犯罪手路。嘛拄着农民来တင်情，农民就表示，
沙石仔车出入入，已经严重影响农作物的生长，已经2年拢上无半线啊！而且这大车拢甲车路搞甲害了，嘛害伊跋甲大坑西里。这个白蜡是可以采的，都黑点的，哪有人要马上坏掉一样？农民比着装顶的芭乐讲，伊已经要2年拢无赚半仙钱啊，因为芭乐批衫顶悬拢是污点，卖样无好，销无落。伊讲这一切拢是隔壁这地味拢大结局造成的。农民表示，这2年沙石仔车直接出入，甲好的土石挖去卖，对北规载一寡奇奇怪怪废土来遮囤，那害伊芭乐种袂起来，都连车路也搞害了。看到检察长甲分局长来勘查，农民甲满北的心酸做一摆讨好完。小弟啊，每天10几个在被雇着。大姐，因为今嘛这个案件已经在侦办了，这些一干人的这个集团拢会来抓起来。你也是抓只，啊，其实大只你无抓到。农民讲的也是这摆检察长带队来味农勘查的重点，因为农地头过案件一件接一件逼。检方怀疑背后有集团在操作，除了甲市府成立稽查小组，即时通知快速办案以外，警方要结合科技设备，用监视器来加强稽查效率。针对外界质疑政府办案效率歹，检察长也强调，一定会给社会一个交代。不是说仅都没有在这个处理哈，因为这个在挖的过程中哈，我们必须要一个长时间的一个监控啊，幕后是不是还有相关的集团哦？目前我们都还在积极追查中啊。建议那个中央去修法，将土石采取法比照废弃物清理法去纳入刑责。因为采法因为都有一定的行政程序跟行政作为、行政流程要跑，所以这些不法集团都是利用这些目前土石采取法没有所谓定有刑责。警方表示，目前列管的农地已经有10搭，拢有到监视器来加强稽查可疑的车辆，望会当阻止透过农地黑白乱蹲土的代志搁发生。记者柯家库朝阳高雄场报道。来看下过淡水河的交通新地标淡江大桥，伫昨昏举办合龙仪式，总统赖清德嘛有亲身去见证。这板桥长920公尺，开231个起的，按算呢，伫每年的5月份会通车。我们合龙仪式完成。最后一块闭合这块合龙到位，总统赖清德亲身出席见证历史的时刻。开6年起的下过淡水河的交通新地标淡江大桥，是国际出名的建筑师zaha hadid的设计。完工了后，会是世界上长的单塔无对称下中桥。交通部发声讲，明年5月通车，按算淡水到北里之间，会当大约减少25分钟的车程。在我们整个闭合完工之后，我们还有很多的工序，希望可以让这座大桥能够维持120年。所以，请再给我们几个月的时间，在明年5月9号。来看淡江大桥的历史，会当讲是坎坎坷坷，因为主桥桥型特殊，而且施工的位就伫淡水河口，受到强风、电流、客流等等复杂的环境影响，施工的挑战真悬。这个期间捌流标7届，总经费是230.38亿，主要它是3D 的镜面造型设计，世界罕见，伊的灵感来自云门舞集舞者跳起来的跳舞姿态。不过也因为这个设计提悬施工的难度，甚至险险的放弃原地设计。有人说不然这样好不好？不然把桥塔3D 曲面干脆改成平面，在开玩笑。世界级的建筑大师的设计，台湾人没有办法按图把它盖起来，咱闹亏呢，对不对？老总统伫说时也主动讲到最近在违法的争议，表示修法了后，中央无一定会当亲像过去有能力支援地方，未来地方爱担更较侪责任，也当面向新北市长侯友宜承诺，中央会支持新北各项重大建设。侯友宜是回应，希望事权分清楚，也讲到唔拿淡江大桥四边区域车路的改造也真重要。像沙仑路、中正路2段，还有微型转运站，以及淡海轻轨的2期巴黎轻轨，地方都会全力以赴。今仔淡江大桥合龙的典礼，也有一寡代志发生。新北乡伫现场有欢迎上亲密的赖总统视察的红布条画，何富峰发现了后，协调甲伊提掉，也引发讨论。对此，江信工程表示是家己挂的，无通知主管机关，希望外界莫伤过头解脱。公司新闻厂报道。镜头来彰化。根据彰化县的消防局统计，对今年1月份至8月份，卡119报案的电话超过11万通，不过内底有超过38000通拢卡去做算的，实在是真热。阁有一个民众连续卡6届119，
救护车拢已经出动啊，也毋过伊都搁随卡来取消。调查一个发现讲，伊是存万来乱的，所以即马嘛甲伊罚1万块。电话声一亮，勤务人员详细问进行赶紧安排救护车。119应该是救灾救护的守护专线。今年5月，中华所发生有一位民众卡119报案，讲有人身体无爽快，需要救护车，无几分钟个卡来取消，互救护人员白了工。确定吗？自己去医院就好了。哦，好，来，心脏帮你取消好。今年的5月份啊，有一名男子，那就是一而再再而三的打电话进来谎报有家里的人需要救护车，但是到达现场又没有这个人甚至中途把你取消，造成我们消防人员还有以及相关资源的一个浪费。消防局指出，这位民众1个月内有6个卡119报案的记录，但是到现场发现根本无人需要救护车，甚至是向取消报案。经过查证，确定是乱卡119，消防局依法开出1万块的罚单。也若根据中华消防局的统计，今年1月到8月，计共受理11,829通的报案，无效的电话就占3成4，其中卡内无出声的电话是上侪的。昨24点钟，全部的电话个375通，无效的电话个占136通。这样呢，对阮接119的人员来讲吼，常常会影响到真正需要人叫救护车的人卡袂入来，这对阮来讲，长期嘛是一个困扰。消防局表示，灾害抢救加紧急救护拢是咧含时间走小绿的工课，希望民众珍惜救灾资源，千万唔通乱卡119电话占线，影响真正需要救护的民众。若是恶意乱卡119报案，违反消防法的规定，消防局嘛依法开出罚单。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来关心这几年真侪人文学科都有招无学生的问题，也毋过即马台北教育大学的台文所已经通过申请，传出明年因要伫大学部设台文系。所长是表示，因为即马国校真欠台语老师，因除了要培育台语老师以外，嘛希望要来栽培有台湾文化、台湾历史底蕴的人才。就是伊有一寡文学作品以外，其实广告嘛是一个部分吼，对啊，所以你会当看无同款的时代，因迄当初可能是行啥物。老师上世界岁1885年创刊交代台湾教会公布，这样是台湾上早的新闻刊物。台北教育大学台文所传出明年要加设大学部台湾语言与文化学系，所长苏瑞聪表示，目前国校正式的台语师资也真欠，但得到教育部的允准，未来系任伫文学和历史的研究专长以外，要过来发展台语教育栽培师资。阮是3种拢有，所以阮是希望讲将来讲学生出去教册，还是讲伊也无要教册，伊去外口做各行各业，对伊来讲，毋若讲伊台语这部分，算讲有足专业的。其实伊本身台湾历史、台湾文学，伊迄种基础嘛足好的。112学年度到114学年度，语文学门相关的系所的新增案，以外国文学语文类的占大多数。那因为台湾语言发展是国家重要的一个发展政策，所以本部呢是有鼓励大学校院来开设相关的一些国家语言的课程。另外，助理教授王桂兰嘛指出，虽然全台湾有真侪台文相关系所，不过无一定有师培课。以北部来讲，就真欠国小的师资培育科系。未来北教大开设台文系，嘛有编写教材、台语教材、教法等等的课程。小海师资培养基本上是咱台中教育大学有咧做，若是以北部来讲，目前是较欠缺，因为咱师大主要是做的是中等教育的部分，所以我感觉，若是咱明年成立，就是北教大有成立台文系，那这方面咱伫小学的师资这方面，咱其实会当做真侪会拍拼。这几年真侪人文学科拄当招生的困境，不过所长苏瑞聪认为，北教大台文系未来的目标真明确，栽培台语师资是一部分。另外一方面嘛，毋忘栽培有台湾文史底蕴的人才，伫各产业拓展发展。记者卢尚如、郑俊友台北报道。也若咱台湾即马嘛已经进入超高龄的社会，屏东县政府就举办活动，鼓励民众发挥创意来做改造的发明王。亲像摒扫的工具，看会当安怎改造，互时代会当愈简单使用，嘛，互时代出来做技工的时会当减轻因的负担。
因为安尼成本无共，所以每一个无共。我甲你用较价。志刚甲长辈安怎使用这支会当春秋的扫帚，互家己变扫起来会使更较轻松。另外一名士大刹助步车，毋过头前改做会使挂粪扫袋啊。扫涂骹的人行到倒，长辈就方便扫到倒。若是忝嘛会使坐落来歇喘一下。这改良的工具拢是服务据点的创意。这个物件也无讲介重啊，按这个年龄来扫，唔免安尼也轻松啦。你扫帚好用啊，会当春秋啊，要甲用悬来会使，要用低来会使去啦，好用，唔免压落。士大拢表示有这的物件，互因较轻松。屏东县政府社会处为着鼓励志工的单位发挥创意，针对实际需求提出环境改善方案，互高龄志工会使较适时投入服务。今年特别举办比赛，比如讲像轻便椅啊，会使调整悬度的桌啊，拢会使互士大减轻负担，降低搬动的风险。咱这高龄志工会使搁继续去着做伊该做迄个志工的工课吼，阮就想讲，改造因定会使用的物件安尼，用因的发想吼，来改造迄个因定用的工具安尼吼，阮这是一个类似比赛安尼啦。这摆的比赛阁有奖金，第1名1万块，嘛有6万块的改造金。报名到10月15，鼓励志工据点参与。社会处表示，活动毋若是比赛，嘛是推动高龄志工持续参与的重要行动。记者柯明哲，屏东报道。因那南华大学的幼稚教育学系老师和学生，因即马有成立一个囡仔册的创作团队，因是去增加和偏乡的幼稚园合作，和这囡仔做伙来创作，嘛，互偏乡的囡仔会当有无共的体验。经理甲幼儿园囡仔做伙画图，互一百画出来的作品，正做是绘本创作的元素。南华大学幼儿教育系团队利用休落的时间去偏乡的幼儿园，用绘本创作的计划，要替偏乡的囡仔带来无共的教育体验。根本没有资源的这些幼儿园，那带给这些孩子或是家长，还是学校的各方面的教育的多元的刺激，多元的资源，那可以提供更好的优质教育。南华大学幼儿教育系指出，为着这个计划，团队专门替大拿民雄溪口加强3间幼儿园，设计符合因的内容甲教材，毋但引导囡仔表达甲创作能力，嘛，互参与的大学生有实际接触教育现场的机会。阮有甲小朋友讲，阮要做一个城堡的主题安尼啊，小朋友就一直甲阮就一个想法的，就是这故事安怎进行，拢甲阮想好，阮就完成一个故事的架构安尼。在课程当中，我有去画一本绘本出来，而且这个活动内底嘛用去带囡仔去画图，而且用讲故事给囡仔听，用较增加家己的迄实力。配合3间幼儿园设计绘本，刷来除了平面的印刷，阁会结合 AR 甲 VR 技术甲动画的制作。团队希望甲亲自教育现场的经验，毋但转换做符合幼儿的教育内容，嘛，互集体创作的成果，成做偏向教育资源的能量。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气候反常，全世界农业拢大受影响。世界上上大的木棉花产地埃及，最近这几年嘛受到暖化影响，产量减真济。资本呢要甲这花供应予国际防水公司，验过呢因为收成的状况无好，所以一寡农民买啊规气拢不爱种啊。历史这项传统产业嘛出现危机。回廊头壳顶绑一把电火，伫暗暝中挽有薄薄旁边的木棉花，要供货予全世界上顶级的防水公司。埃及尼罗河三角洲的木棉花廊，在一个花开芳开上高的时阵的暗时来挽花，不过受极端气候影响，产量愈来愈少。الأول كان الجو كان طبيعي يعني ولا حر جامد ولا كان ساقع جامد، كان الياسمين بيجيب، إنما مع تغيير المناخ زادت الحرارة والرطوبة بدأت تأثر على الياسمين، ما عادش بيجيب زي。尼罗河三角洲附近的木棉花田是当地人主要的经济来源，也是供应全世界防水产业原料的主要来源。每年6月到10月木棉花大开的时阵，花廊是规家伙仔，包括囡仔，拢会去田内面挽花。不过气候暖化所造成的苦花虫害，和花的采收量愈来愈少。本来一工会当收6公斤，怎么只敢剩2公斤到3公斤？为着要采收到有够的量，就要延长挽花工时。
有一个囡仔是规暗晚会，忙甲天光才去上课。يعني دول 3 قرارات الشات الاسمين دول بيجيبوا 15 كيلو. ما الحراره بتزيد بيجيب 10 بيجيب 8 حسب درجه الحراره. 国際精油甲烹調貿易聯合會講，1970年代，埃及一年會當生產11噸嘅孟尼花香果。這麼溫度懸，除了影響產量，也和尼羅河三角洲正容易受到地中海水位上升影響，土壤愈來愈鹽化，影響孟尼花嘅採收量。收購績效無好，2022年埃及嘅貨幣又過跋2/3以上，通膨嚴重，花農敢若是種花、晚花、賣花，日子歹過。وكل استغلال الفلاح بخلال جمع الياسمين او التحكم في سعر الياسمين. الياسمين مش سعر عادل بالنسبه له 100 جنيه او 105 جنيه. 今日6個孟尼花農發動罷工，要求一公斤收購績效要增加到150埃及磅，差不多大票94塊。因不因為銷售廣度，農戶少數嘅私營加工廠漲價，而且政府監管嘅力量佫無夠，上尾啊收購績效只敢若增加10埃及磅，差不多大票6塊。互一寡花農想講歸去賣種啊！因為埃及是全世界孟尼花生產大國之一，每年嘅產量是全世界產量嘅1半。花農若買種，對香水加精油嘅生產影響誠大。公司新聞陳思東報道。天氣報道者來關心今仔日水氣有較高，佇遮方面的東半部不時攏會有地漸陣雨，因為中晝過後，佇桃園以南嘛會出現局部地漸雷陣雨，鄉親有要出門愛記得查號碼雨傘。咱同齊來關心今仔日各地頭嘅溫度。北部嘅溫度上加26度，上懸37度。中部嘅溫度上加25度，上懸34度。南部嘅溫度上加25度，上懸34度。東部嘅溫度上加26度，上懸有31度。外島嘅溫度27度至31度。咱繼續關心未來3天嘅天氣。感謝鄉親收看今仔日台記台早起新聞，眾親平安順心，明仔早起9點，咱再會。